软体需求分析流程分析工具 DFD。DFD 的意义与规则。资料流程图是一种简单的图形工具，系统分析师可以借由画出这4种符号之间的关系，同时对资讯系统做流程分析与资料分析，分别有处理资料流、资料储存、外部实体。第一个名称叫处理，然后意义是系统中负责资料处理的部分。第二个叫资料流，意义指的是资料流动的路径。第三个是资料储存，存放资料的地方。第四个是外部实体，意义是指流进系统的资料的来源，或经系统处理后的资料的去处。处理是指资料处理作业，这种作业可以是人工作业或电脑化作业，例如薪资计算、订单审核、客户抱怨处理等等。处理的图形符号内要有一个编号与名称，命名应该要以能够清楚的描述做什么事为。第一个看到的是错误的流程图，而另外一个则是正确的流程图。资料流是在描述一群资料如何在系统中流动。资料流可能是实际作业上的表单，也可以称作订单、报表、生产日报表、查询回复，相对于顾客查询事项的回复等。资料流是一群资料的集合，所以要以名词的方式来命名。第一个图，这个会产生 A， 而这个会产生 B。当两条路径都同一条，送到另一个资料的时候，这个是错误的。正确的图是这个产生 A， 这个产生 A， 就可以一起汇集到另外一个资料。而资料是不能产生回圈，它会一直送给自己，这是错误的。正确的是从这个资料传到另外一个资料，或是从这个资料再传到这个资料，这样是可以的。资料储存各种可能的储存资料的实体，可能是档案夹，像是客户资料；簿本，像是账册；表单，像是会计传票；报表、原料耗用表或电子储存媒体，像是磁片等等。资料储存必须以名词命名。正确的资料储存应该是要从这个资料经过资料处理之后到另外一个资料，而不是从资料直接传到资料，这样是错误的。外部实体是指流进系统的资料的来源，或经系统处理后的资料的去处。外部实体可能是企业内的员工，或企业外的个人、企业外部组织、企业内部或其他单位，或是其他系统等等。外部实体必须以名词命名。其他 DFD 的使用原则，在资料流程图中，每一个处理会有唯一而不重复的名称。在资料流图中，同样的资料流名称是可以重复出现的。资料流应该避免发生交叉的现象。为了达到这个目的，资料储存与外部实体是可以重复出现的。步骤有绘制环境背景图、绘制主要功能图、绘制 Level 1至2 DFD， 依序绘制 Level 1至3 DFD、 Level 1至4 DFD 等等。假设1万是一个客户，他把问题送进这个资料处理过后，把回复再还给1万这个客户。1、2也是一样，如果他有问题要询问，一样是把问题丢给资料处理之后，再把问题回复给，以此类推。1、3也是一样，如果说他有疑问，一样是送出一个疑问给资料处理，当资料处理过后，一样会把答复还给1、3。这边有3个系统 1.0、2.0、3.0， 而下面可以继续在1次递增，可以分为成 1.1、1.2、1.3。相同的 2.0 的系统也可以分为 2.1、2.2、2.3。3.0 的部分也可以分为 3.1、3.2、3.3。以此递增便可以帮助分解，就可以编号。1.1、1.2、1.3代表的就是号码的规则，
接下来说到平衡，当这个系统是 1.0， 然后我们把它取名为 A， 资料为 df1， 当它进入这个系统资料处理的时候，出来就是 df2。而相同的，第二图，当它变成 1.0、1.2、1.3， 取名为 A1、A2、A3。而当 df1 这个资料进入系统 1.1 的时候，经过这两个系统出来，一样是 df2， 这个就也算是平衡。平衡的部分，当 df1 经过 A 系统的时候，出来是 df2， 但到分解的部分 ，df1 到A1 系统出来却是 df2， 是没错。但是假如说它经过了 A2 系统或是 A3 系统，出来的就是 df3， 那就是不平衡。分解的程度，当分析师觉得已经分解的够详细，而且后续的系统发展步骤可以进行为止。反复的发展，资料流程图很难一次就画对。通常的情况是刚开始画的时候比较难掌握系统的整体性，所以分解以后往往会发现有些地方需要修改或补充，因此你得再回去修改上一阶或上一阶的资料流程图。接着我们讲到环境背景图，这是一个资料库，称为行销管理资讯系统，而使用者有许多，有客户群、业务经理、会计单位、库存管理 IS， 还有客户抱怨小组。当不同使用者传入系统时，或是回复的资料所对应的客户群使用者也会不一样，像是客户输入的资料就会是订单、客户资料跟客户抱怨。当这些资料输入到资讯系统的时候，回复的便会是出货单、抱怨回应。如果说客户输入客户抱怨，系统便会将资料送到对应的使用者，像是客户抱怨就会送到客户抱怨处理小组，而客户抱怨处理小组处理解决方案之后，就会送回系统，再由系统送回给客户。而当客户输入订单的时候，便会送给库存管理，而库存管理解决好之后，一样会把资料送回系统，系统再将有出货单送给客户。而业务经理只是把产品售价跟应收账款输入到系统，让客户知道说他们的价格。会计单位则是记录着收到出货单，会计单位再把应收账款送回系统，再由系统连同出货单的项目一起送给客户。这是系统的主要功能图。而系统分为以编号来算的话是 1.0、2.0、3.0、4.0、5.0、6.0， 而每个系统管理的区域都不一样。像 1.0 就是客户管理， 2.0 就是销售调整， 3.0 是订单管理， 4.0 是客户抱怨管理， 5.0 为销售管理， 6.0 叫业绩计算。先来讲 1.0 客户管理的部分。如果说客户输入客户资料，系统发现没有资料，便会要求客户输入他们基本资料来建立客户使用者。而当已经有注册的客户，只要输入资料，就便会显示他的资料。当客户要查询他们的订单或是公司的出货状况时，便会经由客户这个资料送到
以受讯额度的方式送到订单管理，来查询这间公司是不是好的、正确的。当客户需要订单的时候，便会送出订单，经由一个管道，经由路径送到订单管理。订单管理这个系统确认之后，便会送出正式订单到订单这个资料。而销售调整则是由业务经理来使用，像是产品要卖多少钱，就可以输入到售价调整，再经由产品的售价送到产品这个资料块，让客户知道说他要买的产品是属于多少钱。当产品这个区域处理 OK， 就会将产品所有的资料送到订单管理，让客户可以了解要订什么。而如果客户有什么需要有建议或是批评的时候，也可以写信，或是输入在客户专区写下抱怨或是客诉的事件。客户输入客户抱怨之后，系统客户抱怨管理就会送出解决方案，还有客户抱怨到客户抱怨这个资料块。如果有一些是系统里面所没遇过的，就便会将客户抱怨这个问题送到客户抱怨处理小组，再经由客户抱怨处理小组送出解决方案送到系统，再经由系统送出回应给客户。而销售管理这个系统的部分，则是分别由库存管理来使用。当订单处理完毕之后，这便会再送至销售管理，先由出货单路径传送会计单位。当会计单位计算出此产品该收的账款，便会将账款的项目应收账款的项目送至订单管理，而出货的资料则会送至库存管理。库存管理知道此产品如果没有或是剩一件，便会再送出库存的资料给销售管理。而当出货单送至客户，便会了解客户买的还剩多少，或是已经 OK。之后，销售管理的系统便会送到出货单这个资料库。订单而业绩结算，则算是有业绩奖金的部分。如果说此订单里面的商品跟某一位业务员有关系，业绩结算便会开始计算此业务员的业绩，便会拨多少的奖金给这位业务员。所以业务员的资料必须先输入到业务计算这个系统，来了解他的业绩奖金是多少。当我们建立一个资料叫1.1的客户基本资料管理，然后再把客户写的基本资料传送在客户基本资料传入客户的资料库里，然后再把他们写的信件啊，然后传在收信管理里面，然后再储存于客户资料库里，然后4.1的客户抱怨的建立，然后再将客户抱怨的资料传送在客户抱怨里面的资料库，然后再把解决方案的建立，然后再把他们他们抱怨的东西解决方案再存在客户抱怨资料夹里，然后再把他们抱怨的问题再回复给客户。